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幸福的眼泪。我终于对可颂下手了，经历了各种失败，现在终于掌握如何做出完美蜂窝的可颂了。如果你也爱吃可颂，想做好它，这个视频一定要收藏好。先揉面，可颂的面团揉起来没难度，难的是揉面以外的步骤。所有材料放在一起，揉成一个光滑的面团即可。我是除湿机5档揉了10分钟。这个膜揉到8到9分筋就可以了，因为制作的时候还要折叠面团，面筋还会变强，所以不需要把膜揉得特别好。揉好的面团温度不能超过24度，可以比24度低，但是千万不能高。这个面团比做其他面包液体量少一些，软硬适中，不粘手。太软的话可能会和油融为一体，层次就不清楚了。我是把面团平均分成2份做的，滚圆松弛30分钟，也就是做了2回开酥。因为我觉得作为新手，我们可以先从小面团做起，小面团成功率会更高，擀开的时候不需要擀特别大，温度也会更好控制。而且做这个吧，其实理论方面大家都知道，要控制好温度，黄油软硬度要和面团一致。你看别人做明白着呢，但是到自己手里做的时候又是另外一回事儿。开酥就是要经过不断练习，总结失败经验才能获得成功。分2次做，第2次可以弥补第1次的不足，2次开出来的面包口感也不同，自己吃的时候还能做对比。面团放在一旁松弛着，可以先把要包入的黄油准备好。新手建议用片状黄油，这种黄油含水量少，熔点高，会增加成功率。如果温度能控制好的话，普通黄油也能做。黄油一定要先敲一敲，让它有延展性，然后再擀成黄油片。大小无所谓，但是厚度建议在5毫米，不能太厚，也不能太薄。面团松弛后会发起来一点点，这是正常的，这样它的面筋就没那么紧了，到时候好擀。先给它擀成厚饼，包好，放冰箱冷冻30分钟。其实这个时间也不是绝对的，具体要根据你的室温决定。像我室温才18度，根本不需要冷冻面团。面团拿出来以后，它是很冰凉的，但是不会硬邦邦擀不动。如果擀不动，就是你冻的时间太久了，室温放到变软就好。桌子上撒薄薄的一层面粉，然后给它擀开。放黄油之前要把表面的干粉扫掉。面团要擀成刚刚好是黄油的2倍大，不能多也不能少。有2种包法，长方形和正方形，看你自己习惯。包之前把黄油两边的面压薄，这样擀开后厚度基本就一致了。先把中间的接缝封上，然后再把2头也封好。封之前可以用手拍一拍，把里边的气排出去，然后再封口。然后就可以把面擀开了，桌子上薄薄的撒一点面粉，这样面不会粘在桌子上。如果面皮总是和桌面摩擦，就容易破。先用擀面杖轻压一遍，压完以后它就变长了，擀的时候可以省点力。新手可以试试这个方法，我觉得这个方法对新手来说挺好的。这是跟尤东运老师学的，用刮板轻压，给面团分成几部分，然后擀的时候一部分一部分的擀，我觉得这样比直接擀开的更均匀些。如果你擀开的时候底下的面不移动，就说明它有点粘在桌面了，再撒点粉，但是注意千万别太多。分段擀完以后，再从上到下擀一擀，擀平就可以了。如果有气泡的话，就用牙签戳一下。这个时候可能有人会问要擀多长？今天我告诉你们，厚度才是重点，一定要记住，这个是成败关键。个人建议厚度在5毫米就可以停止擀了，最低不能低于4毫米。前2到3次的折叠面团对长度、宽度都没有要求，就是最后整形的时候才有要求，所以你就顺着面团擀开就行了，不用管长宽，只要厚度别低于5毫米就行。因为太薄的话皮会破是一方面，还有就是面团会混酥。然后就扫粉，稍微喷一点点水，按视频这样给它进行1次4折，两边的面切开不切开都可以，看个人喜好。再用擀面杖轻压几下，可以用手按一个小坑，这样就知道是进行了1次折叠。这个方法是跟吴克吉老师学的。面团包好，放冰箱冷藏松弛20到30分钟左右。关于松弛多久这个问题，我想啰嗦一下，因为这是我这次开酥遇到的问题，想提醒大家一下。一般的教程都会告诉你折叠完松弛30分钟，
室温在20多度的话，基本是没太大问题的。但是现在是冬天，如果室温太低的话，冰箱放太久，黄油会变硬。我最开始做，问题就出现在这儿了。拿出来以后擀开，刚擀了几下，看到这个侧面这儿没有？一个小疙瘩，一个小疙瘩的，肯定是我冷藏的时间太长了，黄油变硬了。遇到这样情况的话，要缩短松弛时间，或者不松弛，直接再擀开进行第2次折叠。擀着费劲的话，可以室温下盖上点松弛。还是按之前的方法给它擀开，依然是不看长宽，只看厚度就好了。厚度在5到6毫米都可以。然后进行第2次折叠，这次是折一个3折。做可颂可以2次4折，也可以1次4、1次3，还可以3次3折。不同的折叠做出来内部组织层数不同，也会带来不同的口感。层数少的香气更浓，层数多的口感会更酥松。这里还是比较建议1次4、1次3，省时省力，而且香气更浓。第2次折叠以后要松弛30分钟，然后再拿出来擀开。如果室温过低的话，可以冰箱松弛15分钟，再拿出来回温15分钟再擀。这次是先顺势擀开，然后90度旋转，给它擀成宽20厘米，厚度最低5毫米，也可以6毫米。因为我发现手动开酥其实还是不太均匀的，如果擀太薄，有些地方可能就低于4毫米了，保险起见擀到5毫米就好。宽度最好擀开到22厘米，等修完边差不多就是20厘米了。长度的话是根据你那个厚度决定的，薄一点它就会更长一点，厚一点它就会更短一点，做出来就是大小的区别。这一份面团基本上是可以做5个可颂。修完边可以先量一下，如果宽度是20，那就给它切成20乘10的三角形；如果宽度18，那就是18乘9。可以用尺子先这样轻轻的压个印儿，然后再给它切开。这个面擀开以后，如果太软的话，可以先冷冻10到20分钟，然后再拿出来切，要不然太软，切完那个分层也看不出来了。拿它的时候，手尽量不要碰它的侧面。切完以后，表面这层可能会干一点，就把表面这层干的冲上就好了。在手上喷点水，然后把水抹在表面，要很少的水。再给它卷起来，先这样折一下，不能太紧也不能太松，然后再顺势给它卷起来。把小尖压在底部，放到发酵箱里去发酵。我是27度发了2个半小时。开第一块面的时候，第2块面和第一块前后角一起开的，这第2块面就来做个其他造型的。这个是宽度，给它擀到15厘米，然后把边修一下。切了3个8乘15厘米的长方形面片。巧克力可颂是用8乘15厘米的，先放一个巧克力棒，我没有就用豆也行，反正吃到嘴里都一样。可以放几个坚果，2、3个吧，这样会有不同的口感。先把巧克力包起来，然后再放一层巧克力，再卷起来就好了。剩下一块稍微宽一点的面片，可以在上面放上培根，然后对折。对折之前，表面还是要稍稍的抹点水，按一会儿它不开就行了。然后用刀给它切开，但是不要切断，这样摆在烤盘里。这就是另外一个造型的可颂，培根可颂，也可以换成火腿，正好拿去发酵就行了。剩下的边角料给它切成小块，可以做一个坚果可颂塔。坚果、冰糖和边角料的比例是2:2:10，没有这种小颗粒的冰糖，也可以换成粗粒的砂糖。这个烤完以后挺好吃的，挺受欢迎的。就把它们3个放在一起，混合均匀就可以了。放在这个烤汉堡的小纸杯里，我是一个放了70克，但是我觉得我其实可以再多放点儿。
拿去发酵，发好了就可以烤了。发酵时间基本上都是2个半小时左右，发到2倍大左右，然后看这个侧面的层次都能看出来了，而且有点裂开，这样就发好了。在表面刷2次蛋液，刷的时候只刷表层，不要刷侧面。放入预热好的烤箱中层，我是用风炉模式180度烤了15分钟。如果不是风炉模式的话，可能是上火190或者200，下火180左右，时间都是15分钟左右。出炉以后震一下烤盘，然后放在晾架上晾凉。这个巧克力可颂也发好了，看这个侧面这个层次都能看出来了，还有裂缝，也是表面刷上2层蛋液。烘烤温度和时间基本上都是一样的，就是有的可能小一点烤12分钟，大一点烤个20分钟。出炉啦，剩下的也是发好就可以烤去了。这些我基本上都是烤了15分钟，就是坚果塔这个烤了12分钟，哈哈，一点都不浪费吧？就算可颂你做不好，其他的做出来也都是很好吃的。下面请欣赏一下我的可颂。一般我们买的可颂很难买到有新鲜出炉的，只有自己做了以后才知道它有多脆。可颂蜂窝组织孔洞均匀是判断好可颂的标准，我这个只能说还要再继续努力吧，还不够均匀。不过手工开酥哎，能做到这样我真的挺满意的了。我要鼓励一下自己，我觉得它就是完美的。再来看看这个巧克力的，我小时候最爱吃的就是巧克力可颂。哇，这个看上去好像还不错耶，是不是比那个稍微均匀点儿？完美可颂的第一个品尝者必须得是我费劲巴拉做出来的。超级酥脆，然后里边超级软，简直太好吃了。再尝尝这个可颂，其实我最爱的还是带巧克力的。好脆好脆。简直了，简直太好吃了！我先把我嘴弄弄。首先第一口下去就是非常的脆，然后能感受到它内部非常的软，还很有空气感。然后紧接着舌尖就能感受到那个浓浓的黄油香，是咸香的，而且一点都不腻，真的非常非常的好吃。原来这就是完美可颂的口感，我终于体会到了。培根可颂吃之前最好再加热一下，要不然培根会腻。这个坚果可颂塔甜甜的，还特别脆，特别好吃。今天就到这里啦，愿大家也可以做出非常好吃的可颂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一定要关注我，然后帮我转发、评论、点赞。好啦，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啦，拜拜。